1碗螺蛳粉、1辆50车。究竟是什么样的制造密码，能支撑着国民神车走进寻常百姓家的烟火生活？如果按照传统的产线来做，我们只是在重复。技术让这个队列进行重构，柔性的带着每一台车壳去到它工序上面，把流水线拆成10座智能岛，平均每90秒就会有一辆新车下线。老百姓用的东西，它不一定就是高大上的东西，它一定是老百姓用得起的东西。从设计到验证，把安全性能提升到极限。